台湾由国卫院带头合作研发，其中国光生技公司原先预估候选疫苗最快在6月、7月能够出炉，不过现在有希望提前到5月，并且进入下一个动物实验阶段。目前是我们靠基因合成的方式，然后用这个recombinant DNA 的方法呢，现在已经在细胞里面表现，那现在就是说这个细胞要放大大量，然后之后存化，所以我们相信在大概4月、5月之间呢，就开始会有一些疫苗可以当作疫苗的蛋白质产出。台湾的国光生技表示，候选疫苗确定之后，就会立刻的进入动物试验。至于何时疫苗可以上市，这要看疫情以及法规来决定，民众还得耐心等等。